西马来杰，切记大大这什么呢？抗比别个年纪，那呢别拉兄觉得比招募一里罗萨杰来工作，得来想把那这边出来呀。观众朋友们，您正收看的是康巴卫视频道，这里是2011藏历金兔新年歌舞晚会欢乐香巴拉的现场。公正托供个日节动差度的，每家城市全部与这些的纽约等主席，另外等平常呢，美利卡个某某nam着在东等职员。雪域大地的荣耀和辉煌，沐浴在祖国大家庭的阳光里，希望和向往凝结在各族人民相亲相爱的情谊之中。西马台姐，常跟你得请各个主编弄把错了，让我家东个逻辑点边，人下这种西班查的下去的。亲爱的朋友们，迪庆尼西乡有一种琴舞，已经舞动了1000年。人们在琴舞中表达憧憬、愉悦和爱恋。请欣赏迪庆歌舞团表演的舞蹈《尼西琴舞》。这要美多了，这样美。
离索，美丽的月亮悄悄地爬上了雪山，星星像珍珠洒满了无眠楼。阵阵晚风送来了花儿香落，歌声的龙，相思声声回荡在
草原，回荡在草原喽。我们共同许下了美好的心愿，要像那新月永远相伴落。知心的话儿说呀说不完喽。歌桑里喽，香格里拉迷人的夜晚，迷人的夜晚喽。知心的话儿说呀说不完喽，歌桑里喽，香格里拉迷人的夜晚，迷人的夜晚喽，迷人的夜晚感谢大家公认建立下，感谢我们丁聪明人拉长，我们六年莫的，侬把走路啥子的嘞？路上这的嘞。呀，同man的领导就跟着侬把当年成的就什么侬把啦，路上就唱着些呢。哎呀，这么弄吧，这么弄吧，我是呢，生几年了，生的人，去弄买了，路上啦，这些的嘞，村里老家，从嘛啦，路上记不记多喽？这些的嘞。呀，突击车。好，香格里拉组合，你们好。好听说啊，就是在前段时间，你们去欧洲参加巡回演出了，是吗？对对，那么感觉怎么样？很受欢迎。很受欢迎。是的，我们也听说了，我们的香格里拉组合呢到欧洲参加演出，演出非常的成功，而且呢受到了我们当地观众的高度的赞扬，呼声的特别高。那么为什么他们会这么喜欢你们的演唱风格呢？我们组合主要是以演唱民族的原生态的民歌为主，那么再加上一些和声编配，使作品更丰满、更有表现力。民族的就是世界的嘛，所以我们去维也纳的金色大厅，俄罗斯的爱乐乐堂音乐厅去演出，各个地方演出都很受欢迎。那么我们也努力把我们的民族文化做得更好，让世界更多的人听到我们的民族音乐。好，谢谢，说得非常好。民族的就是世界的，音乐是没有国界的。那么刚才我们香格里拉带来的这首乐乐呢，非常的好听，我们还没有听够呢。那么接下来再为我们在场的朋友们带来一段原生态的表演，怎么样？太好了，好，好，朋友们，让我们掌声有请。好，那我们就来一首我们民歌吧，藏族民歌丰收调我们就四部和声现场我们试一下吧希望大家能够喜欢，谢谢。达里嘎玛呀哦呀拉索达里对随的生拉杜呀米塞马高达
里嘎嘛呀哦，大里的最的是拉土呀，米西什么？我啦呀啦耶，说吧啦呀啦耶，我啦呀啦耶，说吧啦呀啦耶。谢谢你。公正农民才得当，永正才得人呢，得钱个着哪些政策的靠近的，得南昌的呢，得钱没得那个出发的样的，给真正差等下去的。亲爱的朋友们，雪之子组合和天籁组合呢，都是迪庆地区年轻的组合。他们将和迪庆歌舞团一道，为大家带来一段具有迪庆特色的服饰表演《花开高原》。
科目能极度点比我弄的样些，年纪进入了年末科米参考当中，科目能我娃家母进来的。今嘛天节，常在你别接那么抓紧，我娃家母进来节，弄不错了，紧张是别良心不接的。他来自美丽的果洛草原，悠扬的牧歌伴随着他的心灵。他就是藏族著名歌唱家郭瓦加毛吉。接下来，让我们有请郭瓦加毛吉为朋友们演唱《欢聚一堂》。
这，呀，新入也，派入也，啥时候下了500根人脚，农手弄了500根人脚，长出长了700根人脚，这，俺这个身上嘛干喏，这是的嘞。大人拿了干嘛呀？别盯着，大人啥啦？这次的别盯着，大人把啦村庄让别盯着，让松让给盯着，日记拿啦日记呢，吕布拿来盯着。西给那拉巴桑呢，举心那来登记，秋叶那拉玉桥的，张布那来登记，拉谁够有谁，路谁给有谁，他的啦，大姑叫呢啦，三个叫呢他的啦，给我叫呢Gila, nasi semua. Alaso. Ati. Ge ngau nyamala. Cherung ki reba ya punchang ba matse, reka la ya punchang da. Dina reka gumbon la shebanda yere. Sheba yelda. Laso. Adi na chua luta badi. Laso. Ti jaga jabagi chalos. Laso. Gula tunraje badi. Laso. Jimlari pagi chalos. Laso. Kila chere mabuta badi. Laso. Piutori gi chalos. Laso. Lila chacho chi badi. Gom satong jabagi chalos. Laso. Anil gula tunraje badi. Kapani pariwate. Laso. Ataragi chalos. Laso. Indi yera. Nda ki sheli mombo. Tarung pe na ngachi phai le she na su joti jol da. Ne ngati ngel da. Khomba le ti chong ti chong je la so pa se mombo ya. Chesi phai de chen na yo ajere. Yuri soma pet. Jinda na. Chong ti chong je se chena yo re. Chonga chi. La sha belo. La sha belo. Ati, tena ya bo. Dina zima namba. Cham dani dechin bori rongshu ka lakar tsupin, cha tun xie bi xia zhu, jiong xie xi ba la, 0下。各位观众，接下来有请丁西藏族自治州歌舞团表演的舞蹈《打墙歌》。
错靠，当被你抹下，让胸不打错，任大话吹上吹。却梦一见恩为葬送两秋郎，夜深在我装备，每日奔大众。过着当对江边，来进了错在，家人大囊醉在暗盖一内哭，想醉故有酒杯一生莫卡泪，谁人弄大结尾，你想把那。先把的呢，别着那些了把阿宾郎靠容易的装备利用，得钱透过西巴的的。非常感谢青年歌手郎尼阿宾的声情演唱。迪庆高原这首歌呢是他自己创作的，是对高原由衷的感激和礼赞。他妈离中个百姓，吃度你们这凶，吃度你们这凶，咱们来拉着凶。今嘛来接，他们的呢，那么教养这么来接，能把错了，他妈离中个百姓性别良心不接的。亲爱的朋友们，女中音歌手降央卓玛浑厚的嗓音令人难忘，她演唱的《慈母颂》，赞美伟大的母爱，深深地打动着我们。接下来，让我们有请降央卓玛为朋友们演唱《慈母颂》。
这里修，吃多年嘛这修这里修，我咱不离那着修这里修，我咱不离那着修这里修。的重新记在瓦当藏着等着见参与月吧的，对那南龙沙区的陕西边你们的啦，四川没的那个主编查点把聪明，俺从聪明参见的，其容易等着当，其所面正藏着的，人家这也没不大用了不觉得。亲爱的朋友们，酒歌表达的是情谊、祝福和问候。在新年来临之际，四川民族歌舞团、四川民族歌舞剧院代表我们大家，把最美好的祝福带给我们所有的亲人。